月7号，全球对等关税正式上路了。我们现在还是20%，还没有谈到终点。但是最近大家在担心这件事情，叫做叠加关税。好，大家算一算，叠加关税对于大家影响有多大？比如说，如果你是做蝴蝶兰、做鱼产品的话，原来关税叫做0。不管接下来谈的如何，如果真的就如现在20%，那就是从关税的0变成20%了。更不用说，如果你做的是纺织品，原来关税10%到20%，叠加上去，未来你要课税叫做30%到40%。你如果赚不到30%，那还要做生意吗？叠加关税，政府告诉我们说现在还要谈。我们今天来预判一下，这么一叠上去，对于各行各业谁最伤？对于台湾的经济今年会有多大的影响？你跟我要做好哪一些心理准备？副院长，请您上台来。是。我们在谈叠加关税，不管是20%或多少，再加多少之前，我们先来谈一谈目前台湾的景气状况如何。台湾的经济状况看起来我们其实经济情况是不错的。主计总处估计今年上半年我们的出口其实太畅旺了，我们今年上半年成长率会6.73%，但下半年只剩下1点多%，因为整个对等关税是下半年才会慢慢发酵。但现在台湾呢，这个对等关税课下去后，我很担心一个现象。现在你看看我们的股市一直涨，但是我们这个产业的景气其实没有特别好。为什么？第一个是我们现在过去有是科技跟传产两极化，科技很好，传产不好。那现在呢，课下去以后，传产会更不好，科技还好。但是科技里面又分成2类，一类可以比较毛利率高的，可先进制程的，跟 AI 散热的，可以到美国投资，这些东西会更好。但是如果你是成熟制程，跟这个没有这些搭上边，跟 AI 没搭上边，你也可能会掉队。所以变成我们的传产科技两极化，科技内部恐怕也会两极化。所以以后的资本市场或投资市场可能也会走两极化的一个趋势。我们先来看当前7月的制造业 PMI 公布出来的数字如何？事实上是这个月是比上个月再跌一点的又掉下来了。最早是因为整个对等关税，那时候对等关税还有232的半导体关税，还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台币的这个波动，所以那时候景气不明这个不确定性，所以呢，事实上连2个月都是紧缩，低于50%第一个就是大家观望嘛，对等关税还有半导体的关税，那时候还没有确定那还有汽车的进口关税，因为大家如果说汽车会降低很多的关税，对，所以很多人就买车人就观望，但是事实上呢，我们研究结果发觉，其实很多进口车的销售代理事实上是寡占的，所以就算它降低了10%，它不可能完全降给你，所以不用太想说，比如说我一个200多万的一个进口轿车会便宜的50万，大概是不太可能。不太可能吗？是不太可能，因为它是一个寡占的嘛，我先垄断寡占，所以我即使降低20%，我可能会让利给你5%或什么之类的，因为它是有垄断力量的。对，所以这是2个月紧缩了那为什么整个台湾其实看起来就是因为这些不确定性，所以整个订单接单、出口接单，未来6个月展望都是比较紧缩的，所以跟这个我们最近的股市看起来感觉上有一点不同的情景最主要是这一次其实传产受伤比较重，高科技感觉上比较，比如说我们的晶片的后面，所以高科技感觉上没有影响，所以现在涨的科技涨得比较多，所以整个大盘看起来都是比较往正面的方向在走那电子光学里面，我们根据6月，其实那时候因为晶片还没有关税还没有明显，所以担心晶圆还有后面的红车，因为晶圆如果课高关税，那后面的红车一定会跟着不好，所以都开始比较趋缓。这次为什么特别把电子光学凸显出来？因为这个是6月份，实况的是7月，是这次掉到荣枯线以下，而且衰退幅度最大的就是电子光学。副院长，您刚才说原因是因为就是这个半导体的关税还没有确定，所以呢，如果晶圆课很高的关税，那下游的封测一定会跟着受影响下来。第二个是半导体重关税那时候不明，还有汇率波动，所以呢，事实上电子光学跟电力机械设备未来6个月都是比较
看比较没有那么好，这样的情况哈。特别是电力机械设备最近公布了以后，像工具机，刚刚那个朱华讲说叠加关税，你看哈，我们叠加关税现在加起来是24.7%，日本大概只有15%，它没有叠加，所以你看一来一去差了将近10个百分点。所以为什么最近的这个工具机会叫得很凶？所以他们希望说政府可以贬值，但是贬值也是不是政府可以控制。好，所以未来6个月的展望，目前还是偏向很保守、很紧缩的。对，这其中哦，反倒是这一次7月份比6月份大幅成长，而且涨过荣枯线的是交通工具。交通工具因为感觉上是利空出尽了。为什么？因为他那时候觉得说，那有很多大厂财报倒闭，所以那时候整个看起来不好。然后汽车的关税也那时候也不明，然后进口关税也不明，所以呢，感觉上有一点落底，汽车有点落底的迹象。好，那另外一个电力机车设备上个月看起来比较好，因为现在电力机车设备工具机跟 AI 的、跟5G、跟这个自动化、跟这个比如说机器人、重电的都比较好，所以也是一个两极化。所以现在很多产业都是两极化，你搭着上先进列车的，你就会好；没有赶不上掉队的，你就会比较差。OK， 好，但是交通工具有可能利空出尽，对，有点落底，所以现在往上在攀升。好，这是制造业的 PMI。回过头来看到非制造业偏向金融啦、服务业的 PMI 表现状况。那个 PMI 因为通常我们讲说我们的服务业是一个落后指标，通常是制造业不好。然后开始大家节衣缩食，所以服务业会比较差一点，消费比较差一点。所以现在看起来虽然还不错哈，还在52.8，但是呢，事实上整个的扩张已经开始有点下修哈。特别是呢，我们最近的这个，比如说这个房地产，还有这个金融虽然说看起来很好，因为股市好嘛，对，但是寿险业是不好的。金融里面很大一块是寿险，所以金融没有很好，那房地产没有好，所以未来6个月其实是比较看空的。哪一个行业未来6个月是看空的？金融跟这个房地产，金融跟房地产未来6个月是看空的。但是因为金融股市虽然很好，但是我们讲说金控公司包括2个部分，一个是金融股票的部分，一个是寿险的部分。寿险是因为这波的台币升值受伤很重，好。那还有一个就是跟电子光学相关的运输跟批发都比较稍微差一点点了哈，像这个运输仓储跟批发，那几个内需的，因为暑假像住宿餐饮跟零售就表现比较好一点。那房地产其实最近就说，虽然我们讲6月的时候是有北士科，那时候 NVIDIA 进驻，但是听说只有1个月行情，最近商用不动产也没有那么热络。所以它未来6个月的情况还是没有那么乐观。我们来延伸一下房地产哈，这次营造不动产6月份公布的是60.8，是这次公布的是52.9，的确有大幅的往下做滑落。是，虽然还没有到荣枯线之下，是，但是第一个它反映了什么样的警讯？第二个，它接下来还会继续往下吗？因为这个就是未来它虽然下滑，其实6月是因为这个北士科因为 NVIDIA 进驻，所以它整个拉起来，但是我们去调查，结果发觉只有1个月的行情，就说这个又回到，所以它是往下修的。但是未来包括这个央行的政策，包括会不会降息，这个都会影响到房地产未来景气，所以未来6个月是没有看的那么多。OK， 下一张。好，那我们接下来看房地产最近当然也大家都很关心房地产，房地产会不会涨会不会最近跌，会不会止跌可能看2个因素了。第一个是会不会降息第二个是央行会不会去掉它的这个信用管制第一个是我们讲说呢，央行这个总裁一直在讲说，我们只要物价不低1.5%不会降息。为什么？我们最近的物价大概今年的物价的估计大概是1.89，明年大概是1.85。为什么？因为最近台币升值，所以进口东西变便宜，所以台湾压到2% 以下，但是还没有低1.5。为什么不容易低1.5？因为电价随时可能会跳涨。第二个是服务业有僵固性，像牛肉面只会涨不会跌。然后很多的这个什么外食费用啦、租金啦，只会涨不会跌，所以要跌到1.5是不容易的。第二个，央行呢的信用管制呢，他认为最近央行的很多报告解释说，并没有影响到房屋贷款的需求，特别是换屋，所以他认为政策的调整性
不高，或者可能只是一个微调。那另外一个，青安跟新青安贷款逼出刚性需求，未来3年恐怕需要累积点财富，才有能力再创造更多的刚性需求。特别是这1、2年有很多交屋潮，所以供给会出来，所以看起来是会往下修正。所以前2年因为青安跟新青安逼出的这些刚性需求，现在会稍微冷静下来。对，因为像青年族群再进来，他要存头期款，他需要在3年养精蓄锐。而且今年这1、2年会有一些交屋潮出来，所以供给会增加。对，好，那过去呢，央行是认为说房地产只会涨不会跌，这就是一个什么？一个金融这个房地产泡沫的迹象。因为像日本啊、东南亚、大陆都是这样，因为一般老百姓认为说房地产只会涨不会跌，所以拼命抢，最后呢，将来出了问题，就把所有的这个危机都丢给金融机构。所以你意思说，现在我们的房地产已经有一点泡沫的疑虑了吗？有一点点泡沫的疑虑，因为我们很多的建商比较大型的，中小建商可能会有一些倒闭的问题哈。那大型的建商，因为它负债比率都很高，有的甚至到80%，好，所以是这样子。好，那部分建商房地产比率太高哈，台币升值会不会热钱可能涌入哈？但是如果没有基本面支撑，可能是一个泡沫。为什么？因为台湾今年上半年是6点多，下半年是1，所以就说热钱进来，因为觉得说，台币升值嘛，会热钱进来，股市、房市。但是呢，如果你出口受挫，经济上的下滑，你能不能继续支撑这个泡沫，就是一个问题。投资市场瞬息万变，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前线100%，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还看不过瘾吗？更多精彩内容，赶紧下载非凡新闻 APP。